大飛看天下，中國同好多個國家共同發起建立國際調解院，喺星期四喺香港成立籌備辦公室，旨在以調解方式解決國際嘅爭端。香港政府對呢一個香港作為國際法律同埋爭議解決服務中心嘅長遠發展係極為重要。而中國外交部長秦剛發表視像致辭話，國際調解院將是世界上首個專門以調解方式解決國際爭端的政府間國際法律的組織，是踐行聯合國憲章和平解決國際爭端的原則和重要實踐，亦即是向國際社會提供一項全球法治公共產品，將超越司法和仲裁你輸我贏的局限性，為各國和平解決國際爭端提供新的選擇。對於中國來說，利用香港這一點是發揮到盡。事實上當日為什麼鄭若驊能夠做律政司，就是因為她有國際仲裁的經驗。當日我哋香港嘅定位，其中一個國際中心就係國際仲裁中心，即係希望好多人可以喺香港，尤其國際國與國之間或者一啲商業嘅糾紛，佢哋簽約，譬如我同中國或者我同菲律賓簽約做生意，但係簽約嘅地方就係喺香港。當一有爭議的時候要打官司，這樣因為你簽約地在香港，那就根據香港的司法制度去判定一件事。當日是中共花了很大的心機，但是亦都因為國安法，亦都因為反送中，沒辦法推行下去，你就看到的影響究竟有多深遠。今日所謂的調解中心，第一，如果你沒有法律效應的話，那調解來做什麼？各打五十大板，而你各打五十大板就是以中國的力量，尤其簽署這些說承認香港的調解地位的，全部都是一帶一路的國家，即是說中共用自己本身的外交力量和金權政治去處理這些事。第一，牽涉的不單止是政治和利益的問題，再加上就是中方是怎樣。因為大家要明白，如果一帶一路最主要的一些合同的締約國就是中國，即是說如果當中國和一帶一路的國家出現了問題，那你調解的方向究竟用中共的出發點，用還是用對方的出發點，還是用中間的出發點？如果你用對方的出發點，那基本上就是輸同贏；用自己的出發點就是大蝦細，而中間的出發點即是睇法的話，那樣我問你了，牽涉的就是利益。你不跟兩公婆兩兄弟，喂，兩兄弟調解，喂，大家都這麼多年感情了，現在你們搞到離婚，那不如這樣，大家打開心扉，兩公婆四四六六拆掂他，你們還有些小路仔的。那國際上高，如果是可以調解的話，根本上即是利益的分配是用從來都不用調解中心。事實上在國際上高，真正的就是誰拳頭硬誰話事，在這件事上高中共的拳頭最硬，這個是第一點。第二點，過去為什麼香港很多人包括外資他們在香港成立總部，甚至投資中共以香港做簽約地點，就是源於相信香港是司法獨立、三權分立，有法治、有規有矩。但是現在這些你告訴我還有多少多的人相信，
香港從來都是有別於中國，然後人哋相信你呢個法治機制，然後同中國簽任何協議，尤其企業上高就喺中國呢度，唔係香港呢度發生，確保到佢哋能夠得到佢哋應該有嘅利益。但係點解唔喺大陸？喂，同大陸簽約就係因為我唔信你大陸嘅司法制度，而家香港亦都一樣。咁樣，如果你同一帶一路國家，咁邊個拳頭最硬？當然就係中共。中共拳頭最硬，何來仲有調解？節目做到呢度，希望大家 like 追蹤 share 訂閱科金睇廣告，可以嘅話加入會員同Patreon大飛向天下，需要大家支持，亦都希望大家喺大飛最困難嘅時候請大飛飲杯咖啡。真係多謝嘅，因為而家網台嘅經營困難係我做咗7年從未有過。拜拜。